韩国男星姜丹尼尔自限定男团 1&1 毕业后，近期开设 VLIVE 频道，通过直播及时和粉丝互动。没想到他三日传出主动要求和所属经纪公司 LM Entertainment 解除专属合约，虽然尚未透露确切原因，但经纪公司方面则坦言双方确实有些误会，正在处理当中，不会对后续活动有任何影响。虽然报道中并未透露姜丹尼尔提出解约的原因，然而消息一出仍让大票粉丝震撼不已，在网络上掀起热议。